的情况。那基本上一开始就是没有考，就是在命名的时候不知道这件事情，所以才会有所谓的密人或者是 Yearstar 这样的命名。所以后来之后，我们就是渐渐发现说，好像 Yearstar 通常在早期是认为是它是产量比较少的那一股，但是后来会发现，实际上两个会产量的多寡是会反过来的这样子。那意思就是说，你知道，就是一样拿刚才那个图来看的话，这个 mature microarray 可能早期就会知道说，两边都会 load， 现在都知道两边都会 loading 到这个 mix 的 compress， 但是它的量不是固定的，有时候会这边高，有时候会这一边高，然后有时候会差不多这样子。所以也是因为渐渐有知道了这样的情况，所以后来命名上的改变是这样，这个是一个比较大的原因。那这样的情况在它是可能是 T2 specific， 或者是在一样 development stage 不同的时候，或者是在不同 species 的时候，这些都有 paper 都有提到这样的情况。然后甚至有 review paper 提到说，在昆虫里面甚至有11%比较相近的一些都会有switch的情况。那这边是举两个比较实际的例子，跟各位说，unswitch 的现象的确是会发生的。右边这个是比较早，是在08年的 Nature， 它主要是在看 sponge， 就是海绵，在 embryo 就是在发育早期跟成熟期的时候，他发现在这个密尔5P 跟3P。他在3P 的时候，在照的时候是动力的这个 expression， 但实际在 embryo 的情况的话，它反而是5P 是会动力整个 expression 这样子。所以意思就是在成熟的时候跟你在 embryo 的时候，这两个3P 跟5P 的表现量是会改变的。基本上也代表说，他们可能会借由这样它给不同的情况这样子。那中间的机制是怎样？现在是不是很清楚？只知道有这种现象。那右边是发育时期的不同。那左边的话是 tissue specific， 也就是那这边举的例子是126在人类里面，然后它的3P跟5P在 placenta 在胎盘里面的话是5P 会比较多，3P 比较少。但是在 heart liver 跟 kidney 这边的话是反过来的，反而是3P 会比较多，5P 比较少。尤其在 kidney 这边的话，你会发现5P 会产量相比会差很多这样子。那基本上这个现象看的人不是那么多，也可能开始知道有想很多，然后你要去怎么去定义这个也不是那么的，现在也没有完整的定义说到底谁还能扛，所以只知道说那个表现量，两个股的表现量有差异，在不同的情况的差异比较多，这会扛switch，但是也没有一个演算法这样，所以当初我们因为这个议题在我们的10500是一个主要的议题，它这边会是你自己主要设计出来，设计什么样的图来看这样的东西。好，那刚才基本上只是介绍一些general information， 然后是之后可能各位会需要注意到，或者是基本上这些 data 都可以的，不论是 isomer 或者是 unswitch， 你做 profile 出来或者是 sequence 出来的话，data 都在那边，它只是看你要不要看而已，花时间去做这样的事情而已。那接下来的话是比较一些更多的 information， 就是相关microarray的。那这边是刚说过，我再提一下这样子，就是在 Trapeze 这里的话，一样就是你在这边输入基因或者是microarray 的编号或者是 ID、SHN number 都可以这样子。所以一样再强调一次，就是当你已经知道哪一个 microarray 在你的实验 condition 有 differential expression 的时候，请来这边跟下面这几个去找一下，或者是你要找某一个基因的它的上游被调控的 microarray 的时候，先这边找一下这样子，因为
不然你会花很多时间。像我们实验室就有学弟，他已经知道哪一些基因，哪一个 microRNA 会有差异表现，但是他却还是用 target scan， 然后再去找，用方选去找这样的话，基本上你会失败的风险是很大的，然后基本上浪费钱跟浪费时间这样子。然后这边是现在是 Starbase 也是一样，像因为 Starbase 这边它的更新时间是去年的11月这样子，然后 Starbase 一直在更新，所以这两个基本上都一直会更新。所以只要当你知道，就是无论你要知道基或者是 microRNA， 它的 target 上有调控的 microRNA， 就是来这边查就是了。下面的话，这个就比较不一样了。这个也是基本上也算是实验验证的一个 database， 但是它是用我们刚才有大概提过的 ClickSeq 跟 JACDOSeq data 去预测这样子。那等一下我们可以再讲，这基本上的意思就是一样又回到 ARGO2， 你知道 ARGO 系列的 protein， 反正只要 microRNA 基本上都是由 ARGO family protein 直接去调控，或者是切，或者是就是由它这样子。所以呢，通常如果是ARGO2 的话去切嘛，切了之后，我刚刚说过，就是它的被切的那个地方，这一股出来放它就变成一个 monophosphate， 所以我们就可以借由这样子的化学性质去做 ligation，ligation 就要在这做 reverse 分析出来去做high throughput sequence 这样子。所以再把这样的 sequence 回去做 mapping 的时候，就会发现，如果这是一条 micron excision， 在这一个地方某一个地方它的 map 的个数会一个 peak 出现，那你就知道说它的是这个地方是被切的位点，所以你可以知道说这一个基因是被 micron 调控这样子。所以刚刚有说过，这样子的东西就是这样子的实验，因为它是 degradation， 所以叫做JACDOSeq sequence。然后如果你去把做 UV close linking 出来之后，把 ARGO protein 抓出来，然后再把里面的 DNA 或者是 RNA 去做 sequence， 就叫做 ClickSeq 这样子。但是这种东西出来，它就是一个，它不是那么直接啊。也就是说，你只是把这边里面所有 ARGO 里面抓到的 DNA 或 RNA 去做 sequence， 或者是有 degradation， 就是抓到很多基因跟很多 microRNA 这样子。所以你变成你得到的 information 是，我知道有哪一些 microRNA 会调控哪一些基因，就是多对多的情况。所以在这边，虽然它是一个也算是实验验证的，因为它这个毕竟还是做 sequence 出来的，但是因为它不是那么直接，所以就变成它是有一些 algorithm 去预测说，到底哪一些 microRNA 会去调控到哪一些 protein 这样子，它还是有一些预测性的 algorithm 在里面，但至少还是比较多，比你用单纯的那些 prediction tool 的话好多这样子。那 Starbase 就是根据这样的概念，然后去统整之后得到一个 database。那我们可以去看一下。所以一样单纯可以在这边，如果反正在这边主要 microRNA， 所以你看 microRNA 跟 target 的 relationship， 这里你就可以把它点进去。所以用法跟刚才的实际一样，你可以输入 gene symbol， 你要看哪一个基因被谁调控，或者是你可以选哪一个 microRNA 这样子。那我刚才我们都用NER 137做例子嘛，这边也一样，找137。那找到的话，它这边是有，就是根据 JACDOSeq 跟 ClickSeq 的 data 去做 prediction， 结果大概是197个基因左右。那虽然刚才如果你刚还记得的话，在 Starbase 跟 NER Starbase 或者几个大概只有9个或者是4个，就是
不到10个数，然后这边是稍微就是多了更多，大概是197这样子，但是至少比那些 target scale 或者有1-2千个是少更多这样子。所以如果你觉得你自己在现有的已知的，就是有实验验证、有 paper 验证的那些都没有办法找到你满意的话，你可以再来这边找。虽然这边它不是那么直接的证据，但是至少它也是有比纯粹的预测还好多的这样子。对，那至少你从100多个基因再去从方寻上，或者你自己根据你自己的 knowledge 再去预测、再去挑、再去做实验，我想也比去用那些单纯的 prediction tool 找到了那几百个基因挑会好很多这样子。好，刚刚那个是讲到 target prediction 的部分，所以之后如果各位反正无论你是不是要做 UGS， 只要你是想要做 microRNA 的 study 的话，你不可避免的一定会想要知道它的下一个基因是什么。那基本上我的建议就是，你可以先从刚刚的3个，2个是从 paper 里面收集 paper 资料所找出来的，一个是从sequencing data 去预测出来的，这2个先找手中。如果真的没有你要的，那再去根据像 Mirror-Base 里面，它每一个都会有好多个的 prediction tool 的结果，那你自己再去 download 下来去看，交集联集看有没有这样子。所以好处就是跟各位介绍这样的方式，就不用再去自己去 download 那些 tool 来去做，就是关在自己电脑里去预测，因为那边大部分都是用卡门那里用的。好，那接下来讲到一些其他的，就是可能各位比较感兴趣的跟 microRNA 有关的。第一个当然是疾病啊，就是不可避免的，你就会想要知道说，你找到一个 microRNA， 那是现有的知识里面，它跟其他疾病是有关系。然后大概有这几个，就是1、2、3日，各位有兴趣可以进去看的。第一个就是就是跟欧米有关的，就是欧米就是基本上就是 CBI 里面跟疾病有关联的一个 database， 所以它这边就是跟欧米disease跟Only disease 跟 microRNA 做一些关联。然后第二个 BN2 disease 这个的话，它是一样也是用人工的方式去把 microRNA 调控跟 disease 相关的 paper 把它找出来这样子。但是基本上这个就也是一样嘛，就是它更新不是那么齐这样子，大概也是目前停在2010年3年前的一个更新状态。但是你也还是基本上你还是可以去看看这样子。那第3个是根据 microarray data 来的，就是它是看在早期看 microarray expression 就只能用 microarray， 但是基本上 microarray 准确性不是很高这样。但是至少是一个 indication 这样。所以这边是收集了很多 microarray 用human cancer 的 sample 去做 microarray 的 data。去整理出来一个 database。那第4个也是一样的，所以主要就是这4个是大概比较跟疾病跟 microarray 相关的，各位可以去查询。那第2个就是 transcription factor， 那它也是有一些整理啊，就是可能哪一个 transcription factor 跟 microarray 是有调控关系的，或者是它附近有哪一些用距离去看的这样。这边大概跟 transcription factor 大概有3个。那第3种就是SNP 跟 microRNA 关系这样子。那当然也不只是单纯的 SNP， 但有的是直接记录到底哪一个位置是有 SNP 的，这是有的。然后当然你做 database 不可能只这样子，所以通常还是会不可避免的会去连接到它的 phenotype 或者是disease的情况。尤其是当你 SNP 发生在 C region 的时候，那一定是会造成它的 target gene 会改变的。所以这2个基本上都是看这样的事情。那再来就是 microRNA 跟 NGS， 就是利用 microRNA
sequencing data 来看整理出来的2级资料库这样子。那第一个就是我们就是早上王老师有提过，我们实验室整理的YM500这样子。那主要 focus 是在 isomere 跟 on-switch 跟或者是还有 novel 的microRNA，等一下我们会稍微提一下，怎样去利用YM500去验证结果这样子。然后第二个，这个也是在同一期发表，是 Miragator， 这是第3版，对，那就是一直持续都有在制作的。它也是有，但是它有结合一些其他的，像 RNA sequencing 跟 microarray 的 data， 就是 microRNA array 跟 gene expression array 结合的 data， 然后它有再去做一些整理这样子。那第3个就是 Tarbase， 因为它也是 sequencing， 所以就把它完成。那第4个 DigBase 的话，它比较早期的啦，就是算是很早期的做 Dig sequencing。是 database， 然后目前也是没有什么更新就是。那最后面这个是比较新的概念，就是去看 microRNA 跟 long 的non-coding RNA。那如果各位比较注意的话，基本上 long 的non-coding RNA 在这1-2年来是非常在分子生物学上是一个很热门的话题这样子。那在这边的话就是来看，就是在这边是有一个概念是 long 的non-coding RNA像是一个 sponge， 就是它会去海绵去吸收 microRNA， 所以它跟 microRNA 跟 LNC-RNA 是有一些调控的关系的。然后在这边它只是把这样子一些实验验证的，还有一些预测的结果，把它整理在一起这样子。所以这是另外一种议题啊，就是 microRNA 不是只单纯的跟你的基因正常基因有关系，跟其他的coding RNA 也是有关系的，也是会互相调控的。好，那刚才比较的是一些 general 的东西啊，就是跟各位介绍一些现象，还有该注意的issue， 或者是如果一些可能各位会用到的 database， 无论你是不是要做 NGS， 然后我想大概只要你是对 microRNA 有兴趣的做研究的时候，大概都会用到这几个 database。那接下来的话是比较概述性的叙述 small RNA sequencing 的一些程序。然后第一个是先说它的好处哈，就是早期来讲的话，都是用 microarray 来去做 RNA sequencing， microarray 的 profile 这样子。但是 microarray 它就是有几个缺点，第一个就是它只能找有机的，第二个就是它的specificity 就不是那么的好，甚至可以说是很差这样子。因为我们知道 microarray 的序列很短，所以你的 hybridization 的效率就会让这个 specific binding 就会很严重这样子。所以基本上，如果各位打算要去拿你的 sample 去做 microRNA 的 microarray 的话，个人基本上是不太建议，因为实在是效率那个得到 information 不多，你只能到 profile， 然后基本上再来就是它的准确性不是很高这样子。那这边右下角可能早上老师有去，就是这是我们自己实验室跟大概做114个 assay 吧的 real time PCR 的 assay， 然后去比对我们自己的 NGS 的结果，所以它的 correlation 大概是0.84，相比于 microarray 来讲是好很多的这样子。那第二个的话是说，你可以得到额外的 information， 比如说你做了 small RNA sequencing 之后，你不只是对 microarray 而言，不只是得到 profile 而已，你可以知道它的 isomere， 因为它只是在那边而已，看你要不要找出来而已这样子。所以你可以找到额外的 isomere， 然后你也可以拿最重要的就是大家最常用的就是我想知道有没有一些 novel microRNA 存在在我的sample 里面，尤其是你可以，如果你有找到 novel microRNA， 你去 PCR standard PCR 去证明它出来之后，你又可以把它再送到细胞里面，看它的
proliferation 情况或是怎么样，或是等等之类的，你可以对你自己的研究当然是有更比较高的 impact 这样子。那再来的话，就说因为 sequence 它就在那里，就是 sequence 就是不论是已知未知的都会找到这样子。所以当你的 database 一直在更新的时候，你可以重新再去做分析一次，然后看是在新的这些比较新的 microRNA 里面，新编号的 microRNA 到底是在你的自己的 study 里面是不是有差异这样子。那第4个的话，在最后一个就是你会找到其他的 microRNA，因为你是 small RNA 嘛，所以其他种类的小分子的 RNA， 像 piRNA 是这几年来是一个很重要的issue。然后其他的像 snRNA， 这样这个就比较不重要这样子。那如果要去做定序的话，基本上就会牵扯到定序深度的问题。那如果针对 microRNA 而言的话，一般建议是至少要100万个 read 以上，就是至少最少，因为100万条 read 大概你不会最后结果大概不会100万，大概只会是，所以100万是最 minimum 这样子。就是如果你要做quantification 而言的话，那跟其他的 NGS 的比较的话，在分析上实际上有很大不同的。就是第一个，因为 microRNA 很小，然后才22、23、21，就是这样一个20到24这样，大部分是在这个 range 里面。那 sequence 最一开始就是36，然后现在都可以做到150 base pair 这样子。所以其他来讲，其他的 small RNA 或者 genomic sequencing， 或 genome sequencing 或者 whole exome sequencing， 它不可避免就要遇到一个问题，就是你要去组装的问题，这样子，你要做 assembling。那 assembling 就会，当然是长度越长越好，现在的长度才100而已，像 messenger 平均而言就是2K， 所以你再怎样就是距离很远，所以 assembling 一直是一个大问题，但是在这个问题在 microRNA 里面是不会遇到的这样子，因为它长度是够短，现有的 sequence 的技术就可以 fulfill 这样子的一个 condition 这样子。但是它有个问题，就是因为它太短了，所以一定会 sequence 到它的 3' 的 adapter， 所以就要把它去除。这是其他 NGS 是不会遇到的事情。可是你要拿别人 data 来用的时候，第一个会遇到的问题就是它到底它的 adapter 是什么？如果你没有去除干净的话，那个 data 基本上是不能用。好，那 smart sequence 基本上就是简单来说，它不用做什么 information， 就是 RNA 抽取出来之后，你跑 GL， 然后就去挖资料出来，然后去做。通常大概就是40-50左右，大概这一个 range 的长度把它挖出来，然后就去把 5' 做 adapter linkage ligation， 然后3' adapter ligation， 然后做 reverse transcription reverse RT-PCR 这样子，然后再去做 sequencing 这样子。所以基本上你这边得到的，通常 5' 的 adapter 只会 sequencing 到，都会 sequencing 到 3' 的 adapter， 因为microRNA长度真的太短了。那这个还是稍微讲一下，因为虽然各位可能知道了，现在 next generation sequencing 在第2代大概就是Illumina 平台了，就是Solera就被它买走了，这个是Solera，然后被Illumina买走。然后它技术上的特点的话，就是 Bridge PCR， 就是它的把 chip 放 loading sample 之后，它会因为它上面会 coding 的一些 primer， 然后跟你的 5' 的一些 5' 跟3' 的 adapter 是会 pairing， 所以它就会认得去连在一起。然后呢，因为它会接下来因为有理学关系，它会认得去跟其他的primer 是连在一起。然后这时候它就去做 PCR， 然后在 denature 之后就会变成2个这样，所以这样子一直重复之后，通常这样的一个class 大概会从1个变到1000个左右这样子，然后这样子之后再去做定序，所以它的原理就是可以把你从1条变到1000条，所以这样讯号会变得够大这样子。那
刚刚讲地区深度，如果而言的话，如果是定量，大概就至少100万条啊，就基本就可以。但是如果你想要做 novel micro RNA 的寻找的话，我们实验室是大概都10个 million 左右，有时候有的更深啊，但是至少我想要400-500个，那至少也是一定要的。但是基本上也是牵扯到预算的关系，因为它的现在都会去做 multiplex， 就是你一次 sequence 可以 sequence 到很多个 sample， 那你 sequence 几个 sample 就决定于你的地区深度嘛。你 sequence sample 数越少，在同一次里面，当然就是深度越高。你给它放的 sample 越多的话，就地域深度就越低，这样子。好，那当我们做完 RNA sequence 之后，当然第一个主要我们要看 micro RNA 嘛，但是基本上其他的也会被我们 sequence 进去这样子，所以你必须要知道说你 sequence 到底什么东西。除了 micro RNA， 当然 piRNA 是有可能的，就是它在26到31，虽然它在一般的组织是很少的，如果在生殖细胞的话是很多，但是还是会看得到。等一下如果实做的话，你会发现 piRNA 还是会存在在里面这样子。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其他的 RNA， 其他种类的 fragment， 我们等一下还是会看到这些，就是实作上你会看到 mapping 回去的时候都会 mapping 到这些。然后 SORNA 就是跟你们啊 messenger RNA splicing 有关系嘛，然后 SORNA 就是跟ribosome RNA 的或其他 RNA 的一些化学修饰，例如甲基化等等之类的，大家都会参与。当然 ribosome RNA 就没有问题这样子，gRNA 也是会sequence到，然后当然 link RNA 如果它的片段也是会用到这样子，然后有很大部分比例是 messenger RNA 的片段还是会 sequence 到这样子。虽然我们的挖胶的长度没有那么长，但是商号就是会有一些 degradation 的 fragment 就会被我们 sequence 到，或者是你 simple preparing 的时候，DNA RNA 的断裂有可能会造成这样被你 sequence 到这样子。那这些的话，当然如果你要做一些novel micro 的 condition， 第一个就是要把这些东西都把它去除掉，不然会干扰到你的 condition， 尤其是 tRNA。tRNA 如果去不干净的话，到时候出来一定会出现在你的预测结果里面。那这也是我们实验室的惨痛经验，就是一开始虽然已经有把 tRNA 去除掉，但是可能去除的不是那么干净，最后也没有做确认。然后，而且做 PCR 就是 real-time standard PCR 找到它了，但是后来最后要去确认的时候，才发现它是 tRNA 这样子。所以这一步是说明一定要把这些其他种类的 micro RNA 去除掉。那最主要是目前的知识而言，基本上不会去跟这些已知的 transcript 会有重叠的地方。所以这些右边只说明你要去哪一个 database 去查，就是 R-family、R-farm， 就是也是用 single institute support 的一个 database， 这一直会持续更新。当然 NCBI 的RefSeq 跟 consensus 的 region 的 CCDS 这个去看你的 messenger RNA 去做 filter。所以基本R-family 的话，基本上它主要是收集的 non-coding 的 non-coding 的 RNA 啦。那我会只放这个，也不放其他，因为它是 single institute support 的，所以它一直持续都会更新它的研究了。然后今年又重新这样又发表一次这样子。那还有别的啦，例如有另外一个叫 functional RNA-DB 的，就是 FRNA-DB， 基本上它已经最后更新是也是一样是10年的事情了，所以大概是快接近3年已经没有更新。所以如果你要找其他种类的一些 species 的话，而且它最新大概也是把一些link 也放进去了，LNC 也是 link，LNC 也已经放进去了，所以各位可以也是来这边去找，如果你要找一些小non-coding 的 RNA 都可以来这边去确认。
好，那现在讲的是一般比较针对 novel microarray 的 prediction 的一些 guideline 啊。这个是 Neil Bates 他自己在 paper 里面写的。这第一个，当然你的 support rate 要够多，而且至少要在比较不同的 sample 不同的实验里面或者是 sample 里面都会找到。那这样的话，至少你会比较相信你找到的这一个 microarray， 然后我 microarray 是真的这样子。那第二个是说，你 sequence 出来的时候，如果有 map 到其他的区域会更好。那意思就是说，因为我们都是一个 stand loop， 当然一定是在你们去的地方也是最多的，但是有时候这个 loop 的地方还是会有。所以说有 loop 的地方被找到，代表说这一个 precursor 的 microarray 是存在的，而不是只有这一段的这样子。所以这边当然不能就是对你承诺这边，但是它可以证明这个 precursor 的 microarray 的存在。所以说，如果这一个你可以最后 alignment 回去的时候，其他地方都会有，那这样是比较好的。那当然，如果你 read 可以 map 到很多地方的话，这是很常发现的。比如说有些 read 甚至会 alignment 到许多的话，甚至会到几千次以上。所以基本上在一开始做 alignment 的时候，就会把这些 read 先去除掉这样子。然后第三个是我刚刚有稍微提到，就是基本上现有的 microarray 大概都不会 mapping 到已知的 transcript， 无论是 messenger array 或者是其他种类的array 这样子，这是基本上啊。但是最近又有一些说明是 tRNA 衍生出来的 microarray， 所以但是这基本上只是一个guideline，就是如果你要提升你的准确度的话，你可以反正因为找出来是很多，就只要 mapping 到其他种类的 RNA， 只要你 sequence 出来可以 mapping 到这些，就不要这样子。那再来的话就是有两点，就是第四点是我刚才有说过，就是 sequence 里面 5' M 就是在 microarray 5' M 一定是 conserved， 因为它包含的是 region， 所以你的 3' M 是有那种长长短短没有关系，但是你的 5' M 一定要是 conserved 的，然后这种东西你才会相信它是一个 microarray 这样子。那最后一点是，如果你一个黑 AP 里面两边你都 sequence 到的话，也是比较好，但是这也不一定啊。但是至少有这样的结果，也可以提升到你的准确性这样子。就是你3P 跟5P的 microarray 都被找到这样子。那基本上 ，novel microarray prediction 是也算是一个很热门的 issue， 所以有非常的多的 tool。那常用的早上老师大概有稍微提到一些，那我这边就不太说明，但是比较说明是有一些比较性的 paper 这样子，来比较这些大概看哪一个比较好。那第一个是去年的 NAR 的，它比较了9种的相关于microarray 的 tool 这样子，这些大部分都会包含到 novel prediction 的结果这样子。那当然它也结果的话，也是它的结论基本上没有很明确的说明比较好，它只是有一些建议值啊，就是建议你说，如果你要用哪一个物种，因为它是用不同的物种去做 test 的，所以是哪一种物种的话，你可能用哪几个会比较好这样子。所以这是所以基本上如果你想要去做novel microarray prediction 的话，你又不知道用哪一个 tool 的话，你可以来这边这几个，应该说这2篇来看一下，它大概都有一些介绍，然后一些基本的原理，有一些共通性不同的地方，它都有说明这样子。然后第二个比较不同的策略，第一个是测了9个，第二个它只测了4个，就是基本上 MIA-DEEP 跟 MIA-EPE 是比较算早期的啦，然后 MIA-DEEP 现在有1跟2第2版左右。MIA 本来就是很像为实啊，是一个它有 Web 2，然后后来它又出了standalone 版本这样子。然后 DSP 是
这应该是台湾清华做的一个拍模还这样子。那第二个的策略就比较不一样，因为第一个都已经做了很多了，第二个是今年在上个礼拜左右发表的。那它的策略就不一样，它不是说明说到底哪一个比较好。然后虽然它测了这4个，但它的逻辑是说，我要怎么用这4个会比较好，就是你要怎样去交集连集，怎样去调这些参数，会得到一个比较好的结果。所以它的是根据他拿他自己的有一些测试的 data， 又拿他自己的 sample 去做测试，然后调整出来的 candidate， 他就再去做验证，然后12条里面他验证了6条这样子，所以这是他的一个逻辑。然后基本上你在做 NGS 的看 NGS paper 呢，你会发现一些很多比较性的 paper 啦，因为这个议题是很热门，所以就会有很多的 tool 一直产生，然后很多的 tool 一直不断的产生，你不知道用哪一个，所以就会变成一些 paper 来做比较性的 paper。那像 microarray 里面的话，就有一些像说到底我们的定量的演算法哪个比较准等等之类的，就很多，然后或者是一些其他的 tool 的比较。好，那最后的话。先讲一下这个学习。最后就是实际上到分析的部分，那等一下，因为基本上只能部分啊，就是 standalone 部分可能各位操作一下，然后因为要submit到 Web 2的话，基本上那 Web 2的算的也不是很快，所以没有办法及时得到这些结果，所以我都把那些结果刚才你没有download的话，基本上都已经在那个 folder 里面这样子。等一下我会去，但是至少我会跟你讲说怎么做，然后他们的流程是什么，然后结果里面内容包含的又是什么，你又可以拿这些东西去做什么样进一步的分析。等一下这是我们比较算是下一个阶段要说明的事情这样子，所以我们大概先说明一下，然后等一下再休息一下。那今天基本上我们用到3个 tool， 这个是分别的连接。第一个是 stack-overflow tool， 它是针对它是用 Java 写的，它是用比较针对 small array 的 tool。那它的好处就是因为它是 Java 写的，然后包含了有很多东西，只是它后面的东西，个人不是很欣赏，因为那个实在是不是很大家常用的 tool 把它包进去的。所以我们今天会用它的，只是它有前处理的步骤，然后有一个还不错的界面。所以今天的话，我们只用它来做前处理的步骤，就是去除掉 3 prompt adapter 跟一些 collapse 的动作。然后第二个的话是去年发表的，它算是一个还蛮完整的一个 Web tool， 就是该有的基本上都有了。只是在 differential expression 那里，它只能限制一个1对1的关系，这个是比较是缺点。但是其他的它包含了，基本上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些议题，除了 switch 以外，它大概都有情况这样子。那 Near Analyzer 基本上是一个novel microarray 的 prediction tool， 然后只是它是原本是 Web 2啊，但是它有做一些定量上的结果。它也会放一边，它有做 differential expression， 所以基本上大概也是都有。所以你就是拿这2个 Web tool 分别去做，然后来看。好，那第一个这个的话，当然有时针对 micro， 但是它有这个其他 micro， 但是它用它自己的 micro， 但是我都不是很喜欢用。那它主要的功能是大概分这几个。是 Vector tool， 但是我们今天主要会用到的就是 Vector tool。那刚刚有说过，因为 small array sequence 它都是很短片段，所以你一定会 sequence 到 3 prompt 段的 adapter。那 adapter 基本上大家用的不一样，有
有非常多种 adapter。所以如果你拿到一个 data set， 不知道它的 adapter 的话，基本上是一个很麻烦的事情，你只能用各种方式去猜，而且不一定会猜得到这样子。当然有几种方式猜啊，但是这是很辛苦的方式。所以最好还是，如果你拿到别人，还是至少你要知道它的情况在这。但是通常如果你去 GU 里面或者是 SRI 这些public domain 的 database 去 download 他们的 data 的时候，它不一定会告诉你它的 three count object 是什么。所以这时候你只能 try， 就是 try 几个常用的，然后去看它的QC 的结果，就是看它长度分布怎么样是不是准确这样子。通常因为 microRNA 是大部分是主量，所以它的 peak 会集中在21或22左右这附近。如果长得太难看，就是 peak 在30左右，那就是表示你的 adapter 没有去除很干净这样。那今天主要是利用这个 tool 来做这件事情，就是去除 adapter， 然后把长度做 filtering， 然后 collapse， 然后得到还有长度分布的结果，大概是这样子。它事实上还包含其他的啦，就是有一些lambda tool， 但是基本上这个 lambda tool 不是没有那么常用这样子。然后有一些micro 还有 prediction 的一些 tool， 但是这也不是那么常用。所以虽然它大概包的东西都会有，但是今天大概只会用到第一个。然后其他的分析的部分大概就是有比较以 web tool 来使用这样子。然后接下来就是 CPS， 这个是大陆人做的，但是我觉得他做的还算不错，就是他从一开始的 quantification， 然后 mapping 的结果 ，mapping 到群众 ，mapping 到其他 microRNA 的结果，然后到 pRNA 也会给你，然后有一些做表现量差异，然后 prediction， 然后连 target prediction 都会跟你讲，就是拿我microRNA，然后还有一些比较不是那么用，但是比较就是一些什么均衡差距分析跟 pathway protein interaction 这种东西，大家比较因为是太预测性的东西，所以基本上是不是很相信这样子，然后它还是提供的就是。那等一下，这边是它的pipeline，所以等一下大概说明一下，说了2、3个之后，大家就知道说流程上大家不会差太多，只是一些细部上的差别而已这样。但是大致上逻辑是都一样，所以基本上就会mapping到举动，然后mapping不去base， 因为mapping举动不是mapping不到的，这一定不是举动脉，那一定是 artifact 的一些 read， 就是黑关什么造成的这样子，所以这种 read 就先把它丢掉，不然会造成一些prediction 的一些 error 进来这样子。那当然mapping到 mirror base 就是我要去做 mirror base 做定量。然后面到 RFN 的话，当然就是看其他的什么其他的 encoding的 profile 的情况。然后有些 repeat region 会把有些人来说去 mapping 到 repeat region 去这样子来看，会把它去除掉这样子。然后 messenger 当然一定要的，因为 messenger 也会占 small RNA 的 sequence 里面蛮大一部分的分布这样子。然后当然 pRNA 也是很重要的。然后当这些都去除掉的时候，就是把一些群众mapping不掉，或者是一些其他RNA 种类都已经去除掉之后，才会去做prediction。那这边他给你2个，就是一个是 MIR-EQ 跟 MIR-DIG， 那这2个基本上算是那我们 prediction 的早期，就是也算是主流啦，就是常用，如果你用的话，一定会用到他们2个这样子。然后他做完 prediction 之后，他又会去找他的 target 啊，因为我们刚才看的那些网站，就是那些都是已知的 microRNA 的 target 这样子。但是如果你找到一个未知的 microRNA的话，那当然一定那些网站没有，所以他这边会帮你去，这些也是常用的，像刚才这些刚看到的，就 Miranda、Target Scan 或是 Picta 等等。它都会有提供给你，或是 RNA-22，这些都是比较常用的 prediction tool，所
所以当你找到了未知的 RNA， 未知的micro RNA 当然很好，但是进一步你会希望知道是它的下游是什么这样子，所以它也会帮你做。然后刚才他说的一些，刚才说的一些基因它的基本也是根据它的下游基因去做的分析，但是那基本上就已经，因为你的 target prediction 结果就已经是一个很不准确的东西了，然后你还去做一些functional的 enrichment 的话，这样的结果不是那么的 reliable。它上面额外的是还有做到就是在 Mir base micro RNA 这边的话，它有做到，它有去看 editing 的情况跟就是 isomer 的情况，就是它会也是把mapping 的结果，等一下会看到，就是 mapping 回去 precursor sequence 的结果秀给你看这样子，然后你会看到一些电子的强化的情况啊，当然它有一些跟DBSNP 看 SNP 是不是现有你知道的 SNP。现在使用上很简单，就只是因为它算有一点时间，所以就是把你 email 填进去，它最后做完的时候会寄 email 跟你讲要做好，然后去看这样。然后再来就是上传档案，还有两种格式，一个是1种，一个是2种，两个1对1的情况。然后再来就是 species， 看你要选择你的物种是什么，然后你的卷状的版本是什么。通常现在都是用 HG19， 如果是人的话。然后当然还有一些 alignment 的一些参数啊，如果你不知道的话，没关系，就 default 就可以了。然后但是它这边的 alignment 是用 SOAP， 这个是 BGI 他们做的。所以基本上这些它还有一些。这个是我等一下要看，我再回来。这个先介绍一下。这个介绍完我们就先休息。所以刚刚提到这个是 alignment 的 tool， 我们这边还有后面的分析，它有一些用到 RAS， 所以会给你 RAS and 的1v5的参数去做 filtering。然后 isomer 的话，它有一些设限，就是可以自己设到底有几个 count support 这个 isomer， 你才会相信它，就是让你自己做一个 filtering 动作，或者是用 percentage， 就是至少有几个 percent 占的一个 micro RNA 的 percentage 是多少，才相信这个是一个 isomer 这样。那我 micro RNA 就是2种，它只给你选2选1啊。如果你要选2种的话，就是做2次这样子。那在 target prediction 的话，它基本上就只给你最多的前30名，就是根据 abundance 来去前30名，10到30这样子去选，因为它要节省它的运算时间，所以它不给你全部都做，它只给你可以给你前10个 abundance 或者是前30个 abundance， 它才帮你做 target prediction 动作这样子。但是它在algorithm 就很多了，就是引源达跟 RNA hybrid 这些很常用，然后像是基本的，下面就是一些额外的提供6个，所以如果基本上里面有8种，可以最高可以做到8个。但是像因为 RNA hybrid 是要做很久，所以你点的时候，他就会跟你说他要做很久，问你要不要等多久这样子。那因为有8种结果嘛，所以他会这边就是告诉你说，你要输出的 report 是要 union 还是 intersection， 就是你要交集还是要连接，就这8种结果再交起来的连接这样子。所以基本上它该有的都有，那后面基本上都是一个参考东西，就是经验发掘它所有的分析的，还有 recording collection， 基本上就是个人觉得仅供参考而已这样子。但是至少这个 tool 我就有点从头包到尾就已经都给你，该给的给你，不该给的给你。然后只是唯一的缺点就是它没有做